觉得我这件怎么样？娇而不媚，很符合你现在饥渴的新婚少妇人设。哎，你这个人会不会说话呀？我们这个叫先婚后爱，小说网站上还有专门的标签呢。先婚后爱，婚是有了，爱呢？正准备着呢。姐妹，你是不是受了什么刺激啊你？女人的胜负欲，我跟你说了啊，我要去手动拉进度。怎么了？我们夫妻俩开着2个房间的灯和空调，不觉得很费电吗？有件事我一直忘了跟你说。什么事啊？我家没安空调。这些事，你可以交给你先生来主动。好像也没那么冷啊。稍等一下。把这个带上。你确定？现在也要带？促进夫妻交流。等一下。